不会啦，比较正向的，比较正向。哇，香，可以耶！其实是蛮兴奋的，因为就是站在小巨蛋这个舞台，应该是蛮多人的梦想。然后自己竟然有机会可以就是美梦成真，所以非常的期待。就是谢谢大家这么关注我，然后很感谢你们支持我，然后日后我会继续谨言慎行。不会啦，比较正向。你露屁股，你可以吗？他可以，你不能问我啊，因为我没有什么的。哦，所以露屁股也可以。啊！平常我们在休息室的时候，女孩们都会弯脚在那边抖两下，给大家闻了一下，然后就没有想到就被我们的总监拍起来，当成一些我们的花絮片段。这只是一个小秘密。刚刚之前有说工作很多，然后又有这个准备要登上小巨蛋的 schedule， 这样的时间忙得过来？可以，我一直以来就是时间管理大师，但最近有安排一些比较放松自己的行程，这样子比较不把自己逼太紧。觉得有定天有计划？不会啦。